来，同学，我们来看第一题哈，来，他说哈，设电费呢每一度5块钱哈，那一台呢每小时呢平均耗电1800瓦特。好，你看到1800瓦特呢，马上告诉自己是什么 P 的旧式冷气机哈。若改装为变频式的冷气机呢，平均可以省电1/3。那我每一天使用10个小时，那1个月呢用30天来做计算，则每1个月呢，此台冷气机呢改装之后所节省的电费为多少？很简单嘛，就减少的电费当然也是1/3啊。所以啦，我们就算出呢，原本该花的钱是多少钱，然后等一下再乘以1/3，就是怎么样？就是所能节省的电费为多少？这样了解了没有？好，首先呢，我们都知道嘛，看到度电，来，什么叫1度电？复习一下，我们 recall 然后复习一下 ，recall 就是复习的意思的哈。1度电等于什么？1000瓦小时，记起来。1度电呢等于1000瓦小时。什么样的概念呢？就是我1000瓦呢，我连续使用1个小时，就是叫做1度电，然后要花5块钱。好，那我写英文了哈，等于1000瓦1kW。那我小时用 H-hour， 这样好不好？好啦，那度电呢？它是什么？它是能量的单位所以它叫什么？做功嘛 ，W 等于什么 ？P 乘以 T。好，我们算1整天的好不好？我们先算1整天的。我这里写个 W， 天呢我写 D 好不好 ？Day 我写个 D， 好吧？好来，那我们电功率是多少？1800瓦特，再乘以几个小时？我每一天有没有看到 day 每一天使用10个小时，所以是10 HR， 对，10小时。好，我们把1800呢转成 1.8K， 好不好？尽量形态跟它用一样的哈，这样会比较简单。所以变成 1.8 kW。乘以10 HR， 这样变成多少 ？1.8 乘以10是变成18千瓦小时。千瓦小时是不是叫做度电？所以这个叫18度电。也就是呢，一天呢我们会耗18度电，有没有问题？那每个月呢？好来，每个月是30天，来写在这边。那月呢是 months， 对不对 ？M 开头，所以我写什么 N 好不好？这是每个月的这个是月的意思，月的意思。每个月变成什么样 ？W day， 对不对？乘以30天，这样会不会？好啦，本来是18度电嘛，那乘以30天多少？是变成180乘以3。来，我写在这边180乘以3， 30得0，38 24写4进2，对不对？31得3加2，540度。所以一整个月呢，总共要耗540度电。那每1度电呢，是不是5块钱？所以呢，每个月所花的钱每个月所花的钱，我旁边写一样写月好了啦这样比较清楚。每个月所花的钱是多少？540，再什么乘以什么？乘以5块钱。好，我们直接算好不好？每个月可以节省多少钱？是不是1/3？所以我前面直接写1/3，好不好？来，等一下，慢慢来节省的钱这样写比较清楚。这里写节省的钱，节省的 COCO 节省的
money 呢？是不是这里要乘以1/3？同学，刚刚题目有讲嘛，每个月是不是变成花540乘以5，然后会省1/3嘛，省电1/3嘛，就乘以1/3啊，这样会不会？这样变成多少？540除以3，是不是又回到180？对不对？所以答案就是什么？180乘以5嘛。心算一下，是不是刚好900块？5840嘛，对不对？刚好这里900块，对不对？这样会不会省900块啦？好，他说所能节省的电费为多少？所以答案是900块。啊，来，答案是2，好2，这样会吗？好，我们看下一题。选择题哈，第2题，家用交流电110的电源插座中，这个要看清楚哦，这是交流的意思啊，这是110哈。其2平行铜片插孔依规定，较小的铜片插孔应该为电源系统中的何种线源？哦，这个要熟记了哈。比较短的呢，你要把它记起来。比较短的是什么？是火线。哦，比较短的叫火线。哦，所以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1啦。啊，这个是，就是把它当做观念，把它背起来就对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看下一题，这观念题了哈。我们看第3题哈。若以毫米为长度计算单位，20纳米是什么意思？好，要以毫米为做单位哦。毫是什么意思？毫就是 m 的意思啦。来，我写在这边好不好？毫米是什么意思？毫米等于 m 哦 ，mm 啊，好，以 mm 为做单位。好，那这个 m 是什么意思？10的负3就是小 m。啊，这是什么？这是 meter， 这是米的意思。好，这是米的意思。好，那20纳米是什么意思？来，20纳米，你要看得懂了哈。我把它转换单位给你看哦。20纳米，来，先看到这个奈，这个奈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奈就是什么？奈就是 nano 了哈。所以我写成20N 好不好？然后呢？这个米就是小 m， 这个 n 就是什么？这个 n 就是所谓的10的负9次方啦。奈就是10的负9，这样通了没有？啊，米就是小 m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要把它转成以10的负3米为单位，就可以变成什么？这个要会哦，注意看哈，变成20。我可以将10的负9是不是要拆成10的负6跟一个什么10的负3？对吧？就是这样。来，我们把它算一下哈。来观察一下。好，这个10的负3小 m 呢，这个就是以毫米为做单位的。哦，这就是毫米，对吧？没错吧？那前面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10的负6是什么？10的负6就是 μ 啦，就是 μ。所以答案是什么？20 μ 毫米，这里20 μ 毫米，这样看懂了哈？好，答案是我们的3。好，我们看下一题哈。选择题的第4题哈。哦，这题很有趣呢哈。一个原子内若强加一个电子以后，此原子将带什么电？对不对？或者不带电？同学，什么叫原子？原子就是电中性，不带电。来看到原子，来，原子是什么？本身是什么？电中性。任何物质是由原子所构成嘛？
好，所以我们原子一开始不带电嘛，对不对？叫电中性，电中性不带电。一般我们谈原子是不带电的，哦，那电子呢？当然有带电啊。来，电子是什么？电子是带负电。那一个不带电加上一个带负电，然后答案当然是什么？当然是带负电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当然是带负电，所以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2。这样会不会？反之呢？他如果考你一个原子呢，若强加一个什么？一个质子，则此原子带什么？带正电。OK 哈，好。或者他说电动也可以了哈，他说电动也可以。来，我们看下一题。好，计算题了哈，选择题第5题哈，如图所示哈。先跟你标清楚哈，免得你看不懂。这是6欧姆哈，这是6，哦，这是12伏特，啊，这是4欧姆，啊，这个是2欧姆哈，先跟你标清楚。好，图 B 为图 A 的等效电路啊，我一看就知道这是什么，这是戴维林等效电路嘛，对不对 ？ETH 是戴维林等效电压 ，RTH 是戴维林等效电阻。他问我们呢，它分别为多少？那很简单啊，老师说过嘛，所以先从简单的开始算哈。我们先求 RTH。来，什么叫 RTH？ 就是所谓的戴维林等效电阻。好，来 RTH 就是 RAB 啦，在这里啦 ，AB。好，我们要求 RTH 的时候呢，必须要将电压源短路，电流源开路。那我们只有电压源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来这个东西都很重要哈。所谓的我们要将电压源开路啊，短路啦，哦，电压源短路。好，我们把图形重画一次，好不好？这样比较好分析了哈。来，我们不要偷懒，来，这样子。这是我们的6欧姆，对不对？继续画哈，来，这样子。好，短路这里，这个是 A， 这个是 B， 这个是2欧姆，这是什么？4欧姆。来，同学，什么叫戴维林等效电阻？就是从 A 走到 B 来。好，你看到这里电压源是不是被短路了？会影响到什么？会影响这个6欧姆，因为这里短路了。当我这个短路以后呢，会让这个元件呢视同什么？视同开路了，等于是这里是没有的，好不好？知道吗？这是很重要的观念哈。一旦一个元件被短路呢，这里视同开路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你眼睛这样一看呢，你马上知道呢，从 A 走到 B 是不是刚好是2欧姆跟4欧姆做并联？所以啦，题目要我们求的RTH 就等于谁？2并4，对吧？来，2并4是什么意思？相加百分母，相乘百分子，来相加6，相乘8，所以这是什么？4/3啊，因为这是选择题呢，我们找最快的方法哈，来4/3，所以啊，你在考试的时候呢，就直接写2啦，对不对？2就是答案。但是老师我们在检讨嘛，我们要把详解算给你看。来，我们一样把 ETH 算出来，好不好？2。第二个步骤，我们算 ETH。来，什么叫戴维林等效电压 ？ETH 就是开路电压 AB 哦 ，VAB 的开路电压，开路电压。
好不好？啊，如何求？来，画家哦。如果今天这里有负载，当然要开路了啊，没有负载也是一样开路。所以呢，这个我直接在图上画好不好？这个 A 就是在这里，这是 A，B 缩回来，这里也是 B， 对吧？好，那你看这里哦，你要看得懂这样子的整个回路哈。左边的6欧姆不用管它，因为这个是并联，这个是并联，跟这个都是并联的概念哦，所以呢，我可以利用分压法则，把跨在 A、B 两端的开路电压算出来。所以啦，这等于怎么算？直接写了哦，变成是12乘上4欧姆两端的端电压，是用分压法则，12乘上2加4分之4，对不对？来心算一下，2加4 6，6跟12消掉变2，2、4得8，这样会不会？哦，所以我们的戴维林等效电压呢，就是8伏特。来，所以答案呢，确定是2，没有错。这样会不会？好，我们看下一题，选择题第6题哈，有一个蓄电池哈，额定为12伏特，哦，50安培每个小时，你要看得懂哦。来，这个一看，这个谈的是什么？这是能量啊，有没有看到 ？V 跟 I 呢相乘变成 P 啦，然后乘以什么？乘以 hour 时间啦，所以这是能量做功啦。哦，你要看得懂他在写什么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这个12V 呢，就是所谓的 V 啦。啊，这50 A 呢，是所谓的 I 啦。啊，这个 H 呢，就是时间啦。哦，因为 P 等于什么 VI 啦，这样会不会？哦，所以 W 等于 VI 乘以时间，哦，就是做功的意思，哦，这是能量的意思。你看，此电池所输出的最大能量，哦，能量就是这个，哦，好啦，设以定电压12伏特，哦，一样啊，12伏特，哦，则输出效能为0.8。他问我们输出的最大能量为多少？很简单，来，输出能量叫 W out， 等于谁？就是这一个嘛，就是这一个嘛，等于 P 乘以 T， 再乘以谁？效能0.8，这样会不会？所以等于多少？12乘以50，对吧？哦，啊，时间1个小时。那就1个小时啊，就写1个小时，哦，再乘以什么0.8，这样会不会？哦，来，如果你要写更精确一点呢，老师跟你讲哈，换个方式写你会更清楚，哦，因为它的单位是度嘛，对不对？它的单位是度，来，你就写12乘以50，这是什么 ？VI 呢，算出来的 P 的单位是什么？瓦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1个小时呢是什么？就是写1个小时，就写1个小时 ，HR。好，然后呢，你再给它乘以0.8， 0.8，好不好？我们这个算一下，12乘以50是多少？是不是600？好，600你把它转成 K， 是变成0.6K， 0.6 kW， 再乘以 HR， 再乘以0.8。来，同学。0.6乘以0.8是变成0.48，好，0.48千瓦小时，这样就很有感觉嘛。同学，我们才复习过嘛，千瓦小时叫什么？是不是叫度电？这个就是度啊，对，千瓦小时就是度电嘛，度电就是度，好不好？所以答案呢，它要我们求的输出最大电能量呢，就是做功了哈。来，这再补充清楚一点呢，能量就是做功了，就是0.48。我们看一下有没有0.48度哈。来这边，所以答案是2，这样会不会？好，我们看下一题哈。来，选择题第7题哈，
下列电路符号何者为热敏电阻？好，何者为热敏电阻？同学，有时候呢，我们先会的先看，来，我们一也许你不知道，对不对？假设你不知道，我们看二哈，二叫什么？二叫可变电阻，对不对？二叫可变电阻。先把你会的先写嘛，对，哦，用删去法嘛。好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固定电阻，哦，固定电阻的符号。好，这个有箭头过来，这是属于什么？有光啦，对不对？有光啦，所以哪一个是热敏电阻？你马上看到是这一个，热敏电阻就是一啦。这样会不会？哦，用删去法 ，OK 哈。好，我们看下一题。选择题第8题，哦，紫蓝黑金中的5色环色码电阻，哦，这个是机电的第2章的考题哈，哦，5环的哦，来读值为多少？很简单，我们直接写了好不好？好，那要复习一下哦，色码好不好？我们复习一下色码，黑中红橙黄绿蓝紫灰白，好不好？来，我写给你了，我们稍微复习一下。recall， 来 recall 了哈，黑中红橙黄绿，黑中红橙黄绿蓝紫灰白。好，我们现在谈的是数值哦，一般写成什么来？这个都要熟记，不能忘啊。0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对不对？好啊，如果我们谈这个所谓的误差呢，我们最常见的就是什么？金银五，你还记得吗？好，金银五是误差。补充一下了哈，这是属于误差的部分呢。我写在好了，我先写哈，金银五是误差。无就是没有颜色的意思，然后没有任何的色码，空白的意思哈。这个是属于误差的部分呢，误差。好 ，OK， 好，等一下我们就见招拆招了哈。来，这个误差呢也标一下哈，这是5%啦，正负5%啦哈，正负5%，你要加个正负哈。啊，这是正负10%，好啊，这个是正负20%。OK 哈，好，我们开始哦。来，这是5码，对不对？所以5码呢，前3个是什么？是数值。来，我们直接写哈，我们的电阻 R 等于什么？前3个来值是多少？7啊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7啦。蓝色嘞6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再来，黑是0啊，啊0。再来次幂嘛，对，次幂10的负几？来，金哦，你要小心哦。误差的金是什么？哎，等一下，不是误差啦，次幂的金是什么？次幂的金是什么？10的负1，你还记得吗？哦，次幂的金是10的负1，哦，这个很多同学会忘记呢哈。哦，一般次幂都是会讲红或橙，对不对？就10的平方或10的3次方。哎，他偏偏考你一个金色哦，它的次幂是10的负1。好，欧姆，来加减误差，对，第5码了，中，对，中是多少？中是1%啦，对，他都故意考一些不常见的，中是1%，这样懂不懂？很重要哦。好，来继续算。760乘以10的负1，是不是消掉一个0？
所以答案是什么？我的电阻值呢，就是76欧姆加减1%啊，这一题还蛮漂亮的哈。好 ，OK， 然后我们找一下有没有这个答案哈。有没有这个答案？76欧姆加减1%，有哎，答案是1，这样会不会？好，我们看下一题哈，来，选择题第9题哈，将3个额定功率呢，分别为10瓦特、50瓦特、100瓦特。哦，一样呢，它的电阻值都是10欧姆的负载电阻呢，3个串在一起来串联哦，它的电阻值都一样。它要问我们呢，串联之后呢，所能承受的最大额定功率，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也就是我们要选择一个电流啊，不会让这3个元件烧掉。好，他说串联，我们就画串联，然后电阻值都一样嘛，来，电阻值都一样，都是10。有时候你要学习看了题目呢，能够画出图形来就很简单。好，他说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当然是 R1， 对不对？这是 R2 啦，来，这是什么 R3 啦？他说这个是10欧姆，10欧姆，你要看得懂题目哦，10欧姆。好，它的额定呢，额定功率呢 P1 等于什么？这额定值哦，就是最大能够忍受的那个什么瓦特数了哈，这是10瓦。这个 P2 呢是50瓦，这个 P3 呢就等于什么100瓦。同学，电阻值是一样啊，功率越大呢，代表它所能够承受的电流大小越大。好，这样子好不好？那我们先分别算出它们各自能够承受的电流量多少。来看一下一个公式啊 ，P 等于什么 ？I 平方 R。所以啦，我今天要求这个第一颗电阻所能承受的最大的电流是什么 ？I1 等于什么？是不是 R 除下去开根号？这都不是死背啊！你要看得懂我在写什么 ？P1 除以谁？除以 R1， 对吧？好，来一个一个来。好，我的额定功率呢是什么？10瓦。我原本的电阻也是10欧姆嘛，所以这个算出来是什么？我能够承受1安培。好，同理可推呢，来看这一个，一样的啦哈。我的 I2 呢，同学，我现在算的这个 I1 呢是额定值，好，就是它最大可以容许的电流量哈。然后呢，每一个元件可以容许的电流不一样嘛，好来。用相同的方法来算哈 ，P2 除以 R2 等于 P2 50，对不对 ？R2 嘞10啊，好，这个刚好是什么？根号5嘛，对不对？一样的来，啊，这个第3颗电阻哦，它所可以忍受的电流量呢，等于 P3 哦除以谁？ R3 来等于 P3 多少 ？P3 是100瓦 ，R3 呢10，所以这个是什么？根号10。好，同学，你会觉得很奇怪啊，为什么一个串联电路呢会有3个不同的电流？同学，这个电流不是说不代表它留在线路上的电流，它只是每一个元件所能承受的最大电流。那注意哦，3个元件串在一起，我们要选择一个最小的电流，让我们3个元件都不会烧掉。那我们是不是要找最小电流？最小电流是谁？当然是1安培啊，对不对？根号10大于根号5大于1安培，所以我们要挑1安培来当做我们的怎么样使用的电流，就是1安培，这样可以保证。R1 不会烧掉，可以保证 R2 不会烧掉，可以保证 R3 不会烧掉，这样你通了没有？所以这个就是所谓的可以承受的最大额定功率。好，额定功率怎么算？来，最大的额定功率呢 ？P
写 Pn 好不好？等于什么？那你要先，因为它是串联嘛，好，你要先把总电阻算出来。那最大的能够忍受的这个最大额定功率一定是什么？我们利用 I 平方 R。哦，这里的 R 是谁？当然是 RT 呀、好，我已经知道了嘛。I 我要利用一嘛，一的平方乘以谁 ？RT 是不是串联？10欧姆加10欧姆加10欧姆，是不是变成30欧姆？所以答案是什么？30瓦特，这样会不会？答案就是我们的第二个。好 ，OK。